与浩初上人同看山，寄京华亲故。唐·柳宗元。海畔尖山似剑芒，秋来处处歌愁长。若为画得深千亿，散上风头望故乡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海边高耸突出的尖山好像利剑锋芒，到秋天处处割断人的愁肠。假如能将此身化作万万千千身，定要散落到每个峰顶去眺望故乡，